来修一个加急的活。还不快，打电话就来了。客户给我打电话说家里面突然就没电了，现在全屋只有灯可以正常用，然后厨房有电，其他的地方都没有电。一般挑你屋里咋还挑楼下的？都挑。挑楼下的？哎。中啥？哎。所有插座都拔了是吧？啊？所有插座都拔了。空调我给你关了，空调有电，空调单独一路。低空插座没电，现在感觉无从下手。嗯。然后叫俺儿子不是一直往外呲那个管儿，一呲那个管儿别插，弄把那个插排漏，先排除那边的，我估计。刚才修马桶嘞。马桶那个水电没大不是，水电大不是那个换了一个什么东西了吗？哦，把水喷在里边了，现在。哎，别喷在里边就行。他当时擦了，给我弄了那个男的，但是孩子没大。顿时感觉就有思路了。刚才在修马桶，水喷到了这个插座上面，那有可能就是这个插座的问题。先拆开看看。这样看的话，里面也没有水，倒是表面有一点。这个现在不能确定，如果要知道里面有没有短路，那必须要拆掉来看。我们先去总闸的地方。用万用表分别测量零线对地和火线对地，看看是不是漏电。零线对地、火线对地，数值都没有变化，无穷大。没事，不漏电。用万用表测量，两根线都没有问题。线路测量不漏电，没问题，那是哪儿的原因呢？我给你喝茶哈。怎么没事啊？你看，现在喝闸也正常了。我把这个插上去吧。插上吧。都有电，都正常。那还是这一个的原因，得把这一个插座给拆下来。我要拆开后面的这个盖儿，看看里面到底有没有水。明显看得出来，里面还有水渍，应该就是当初里面进水了导致的短路。用吹风机把里面的水渍给吹干，然后再把这个给它组装好。像这样的地方，尽量安一个防溅盒，因为距离水太近。你们看这个故障怎么样？幸亏我来得及时，如果再晚来一会儿，水就干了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换个无孔插座是不是很简单？但是来了现场之后懵了。客户自己买了一个无孔插座，拆开之后想自己换，但是不会了。这个插座本来有电，但是我怎么看不像有电的。下面这两根线是之前用的一个插排，现在想把它去掉不用了。就这些线我看着都头疼。刚才在通话里我还给客户说，一个插座还不好换吗？看吧，这些五颜六色的线，先重新捋一下，至少得把每一路的线给它分出来。这个应该就是火线，这个又是啥线呢？线是啊，这线呀，这样捋实在是捋不清楚了，得把所有的并头的地方全部给它剪开，一路一路的去找。这个蓝色的线是花线，这个应该就是地线，这个先暂时不动。这边往下走的这个黄色的线，不知道是零线还是火线，像这个全部给它剪开。这里面一共是3路还是4路线，每一路用线的颜色都不标准。现在最主要的就是要找到火线，这两根红色并在一起的应该就是对，这两根是火线。
这线的时候得拆过，不拆过不可能这样。火线当时包的好好的，在里边晒热，它肯定没电。不是。懵了吗？反正我是懵了。这个线管里应该是一路线，这是地线，黄的是零线，这两根线是单独一路，没有地线，就是红蓝。这个是地线，这个引出来的插排客户说不用了，那我们就把这一路去掉，本来线都多。是。好吧，就每天管你嘛。没事没事，不用。这根包在一起的火线，我们也要给它拆掉。这样再看的话，是不是清楚很多了？这是4路线，有2路没有地线，上面那个黄色的是零线，这是2路，红色的是火线，这2根红色和这根红色是火线。要和这，也就是说这4根红色的是火线，要把它并在一起。还好火线用的是同一根颜色的线，都是红色的。零线用的是黄色和蓝色，而且最初都没有并头，所以我们刚打开插座的时候，看着线很乱。现在我们把所有的线都给它重新并了一下，这样看是不是舒服多了？这2根线没有动，这2根蓝色的是花线，这个就是地线。现在这根蓝色的单筒线，这个就是零线。这根红色的就是火线。其实像这样，不管线多线少，不管线的颜色如何，当初改好线之后，直接把线头并上，就留3根线接插座，这样是不是简单很多？也不会像今天这样费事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修一个没有零线的活，这一个开关看着像不像一个3开？这个位置在卫生间门口，看这个线路像是一个3开，就是1根火线，还有3根控制线。但是实际呢？这个蓝色的线是单独引的，不像是零线。这个黄色的应该就是控制线，控制里面浴霸灯的。这个控制线和火线是从一个线管里过来的，就是这一根新跑的线。这个是火线，黄色的是控制线，然后通过这个线管直接到了外面的开关，也就是这2根线。这根蓝色的线应该就是从这个射灯上下来的，和这根红色的是一路，但是现在射灯不亮，这种情况可以大胆的试一下这根线，也没反应。也就是说射灯现在是没有零线，上面的这2根线红色和蓝色就直接到了开关，零线没有并头，也就是说射灯没有零，射灯没有零线，关键还是死线，串线也串不过来，怎么改呢？浴霸的电源线可以把浴霸的控制线，如果把控制线和零线并在一起，这样的话浴霸是浴霸开关控制，然后外面是单开。先做一下短接，把零线和控制线短接在一起，这样按浴霸的时候可以直接接火线零线，然后门口的这个开关就变成了单开。我们先试一下，这样射灯亮不亮？首先我们把这个零线先接上，然后用这根控制线亮了，这样射灯能够正常亮。找到了处理方法就简单了，现在开干。这样浴霸我们直接接零线和火线，蓝色的这根是主零线，
下面这根蓝色的是通往浴霸的零线，这根是火线，通往浴霸开关的这根蓝线我们接在了火线上，这样这个浴霸我们就接好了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啊！浴霸下面的这个部分突出了一点，浴霸面板放不进去，正好这个地方碍事，该如何往里扣呢？只能这样从一侧往里推了，这个要慢点，就怕把这个面板给它刮坏了。这个千万不要忘记把这个插头给它怼进去，这是控制浴霸照明的。最后直接把整个面板滑进去，再把另一边扣上，这样我们浴霸就安装完了。门口的这个开关，这2根线就等于接上了零线，包起来就不用了，给它安了一个单开，这样就可以控制外面的射灯。里面的浴霸是单独用这一个浴霸开关控制，在门口正好也方便。如果这个浴霸开关在最里面，说实话这样改的话，进来开浴霸开关的话会很麻烦。一个小故障，这样我们的这个问题就处理好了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还有多少人不会安这种多控开关？进门口一个开关，床头右侧和左侧3个开关同时控制一盏灯。上次我发了一个双控开关的另一种接法，很多人都说，如果是这种接法，那多控开关怎么接？首先，我们先看一下多控开关是如何串的线。这个是门口的开关，这是3根双控线，2根绿色加1根红色。这是火线还有灯的控制线。这3根双控线，2根绿色，1根红色，从门口串到了床头的右侧，也就是这3根线。这边这3根线是从这边串往床头的左侧，也就是这3根线。这种接法想必大家都会，但是大家疑问的是，我的这种接法如何接中途开关？门口的这个双控开关我没有并线，这3根双控线当中的红色线我把它接在了公用端 L， 然后另外2根双控线我把它接在了 L1 和 L2， 同时控制线和火线我也接在了 L1 和 L2。 这种接法的双控我之前发过视频，很多粉丝问我，那这种接法中途开关你如何接呢？其实接法是一样的，也需要用跳线将这个双控开关的 L1、L2 用交叉的方式把它串联起来。接开关的方法也是一样，红色的这根线我们包起来不用了，把它塞进去。从门口过来的这2根线，2根蓝色的线接在2个公用端 L1 和 L2， 然后通往另一侧的这2根双控线我们接在 L11 和 L12， 然后十字交叉跳线到这一侧，这样这个中途开关就安装完了。最后的这一个双控开关接法和门口的那个是一样的，红色线接在公用端 L，2根双控线分别接在 L1 和 L2， 这样我们的所有双控就安装完成。现在我们来试一下，床头左侧开灯关灯正常，中途开关关灯开灯也都正常，门口的开关关灯开灯也正常。3个开关控制一盏灯，这种接法其实和普通的接法是一样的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3根颜色一样的线如何区分火线、零线和地线？想必这是大家都比较关心的问题。在我们这儿，这种情况经常发生。其实单靠分析也差不多。你看这边这5根线，这3根就是主电源，单看线的话，这2根线比较粗，应该就是火线和零线。另外这1根线比较细，应该就是地线。这边是一火一零，没有地线。这只是分析，没有什么说服力，我们还得用实际行动去证明自己的分析。除了这样的线路还有很多，你像这种白色、黄色和绿色，那哪根是火，哪根是零，哪根是地呢？像这样的线路只能用一个负载去测试。首先我们要用电笔测出哪根是火线，
我们要记住这根火线，然后我们找一个负载去短接一下。我用的是这一个从顶棚上拆下来的一个小 LED 灯，这个亮了，那代表这2根就是一根火线和一根零线。然后我们再试另外一根，这根就是地线，你看跳闸了。这种测试的方法我感觉是最直接也是最有效的方法。有的朋友可能会说，如果家里不是漏保是空开的话，那有可能它不跳闸。但是如果真的是空开的话，你可以把地线拆掉，再这样做一下测试。还有人说用万用表可以测量得出来，就是像这样，在手上缠个3、4圈，然后用手捏着黑表笔。这样的视频我之前也发过，很多人说必须要这样捏着表笔测才管用。今天咱就试一下。首先我们测量一下火线，不显示数值，零线也不显示数值，地线也不显示数值。测量3根线，上面啥都不显示，是前流表的问题吗？我们调一下档位，用交流档再测试一遍。左手捏着黑表笔、红表笔去测量另外几根线。我们先测量火线 3.3 154，再测量零线263，测量地线270多。都说这样测量，数值高的是火线，低的是零线，没有数值的是火线。那你看这一个，零线200多，火线100多，所以这样测量不是100%的准确。在某种情况下，零线和地线属于同一根线，在没有负载的时候，你如何用电笔去测量零地呢？所以最简单最有效的方法，那还是用一个负载去测量。所以不要相信某种电笔可以测量零线和地线，这只是在某些特定的情况下才能够测量得出来，它的准确性不是100%的。相比较，我们用一个负载去测量的话，是100%可以确定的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整个办公楼的3楼灯所有都不亮了。那玩意儿那个闸一背上去之后响了呢。喝不着现在。你看看，客户都懂得这个道理，只要砰的一声响，那就是有短路的地方。对于这样的故障，很多维修工都不愿意干，因为太麻烦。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，我们先把所有灯的开关都关掉，现在再合闸试一下。说实话，我也害怕没问题，这样就可以判断出可能是灯线的原因造成的短路跳闸，这就好修了。哎呀，你看踩到了啥？一个长钉子出师不利不知道这个故障能不能弄好。总闸的位置在这个房间，这里面有2个，加上这个办公室，这儿还有一个，往这边还有2个办公室。线路的走向我们看一下，每一个办公室都有一个进线口，这一个是这个，这儿从这儿进到了办公室，然后到了最后一个办公室。那我们就从第一个开始查，这个是第一个房间，进线在这个位置，直接进到了这边，但是这个灯没接线，应该和这个关系不大。为了确保万一，还是拆下来看一下。一共2根线，我们一直要看到进线的那个位置。这种故障没什么好的方法，只能一路一路的去排查了。上面还有一节，进线在这个位置。不对呀，踩狗屎运了。你看这个线接的，我们把它绝缘胶带都拆了，看看线到底并头了没有。这根是火线，并着头呢。这个按道理来说是控制线，但是和零线并在了一起。你看这个是什么神仙操作呢？咱看看这根线是从哪儿来的，里面的2根线，
直接从外面这个位置，从顶上直接进到了这边，也就是这2根线，红的和蓝的，这2根是主电源。但是这个火线没问题，这个线本来是控制线，却接到了零线上，这样开关在打开的状态下，就等于2根线短路，那肯定会跳闸呀。本来以为出师不利呢，结果第一个房间就找到原因了。我们先把这一个开关给它拆开，把2根线给它弄出来。这样我们再去每一个房间看看。现在灯正常亮，应该问题不大，就是第一个房间的灯的原因。那一个开关可能之前没有人动过，但是不知道被谁按了一下，这个也正常了。把这个接头重新给它弄了一下，这个是火线，零线并在了一起，零线是直接到灯的，火线到了开关。然后这根线就等于控制灯的控制线了，到时候换上了新灯就能够正常用了。这样我们的维修也就结束了，找小姐姐去结账了。今天运气不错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听朋友说，这家客户让上门维修的师傅骗怕了，一个故障花了3、4千了，最后说还得重新跑线。看这个态度，咋不欢迎我呢？什么情况？你等下。听这个意思，可能认为我也修不了。听介绍我来的人说，已经7、8个电工来过了，而且光费用都3、4千了。就这个奋斗介绍你过来的是吧？奋斗是谁啊？你给我找的那个，他又介绍了一个，他现在过来给你弄来。你先跟他说说什么情况？哎呀，喂，那个他那个是什么呢？不是，全部得改了，上班线不能用了，查了4个问题。算了，还是听我说吧。前一个电工说，现在家里面除了这个餐厅灯之外，剩下的灯都不亮，而且查出来很多问题，说所有的房间都得重新做一遍电路，也就是说屋里面的所有灯都要通过插座重新跑线。客厅现在已经跑好了，跑了一根明线。这是卫生间，全屋的灯线都是从这一个暗线盒里往旁边走的，也就是说这根主火线，这2根线不能接，火线只要搭上就跳楼宇中闸。现在所有的线该剪断的都剪断了，这2根线就是从这个地方接上火线之后，然后从这个卫生间就到了这个餐厅，除了餐厅以外火线过不去，后面的灯都不亮。像这种故障维修起来比较麻烦，我们要把所有的这个并线头都找出来。这个餐厅灯移位过，看这个地方应该就是老的一个并线盒，我们要把这个给拆开。从这个地方又分成了3路，我们要把所有的线都给剪断。通过万用表测量，现在是从餐厅通往客厅灯的线有问题。那现在我们先把没有问题的线先接好，现在这根是火线，这边这一根就通往客厅的，这个先不接。我们餐厅把火线接好之后，我们再去北边的那一个小卧室。有多少个1类0机了？这个灯的线路就是从餐厅串过来的，看来这个房间就是最后一路灯。主电源2根线，一根火线，一根零线，然后另外一根线就通到了这个开关。我们现在短接一下，看看灯亮不亮。好了，亮了。现在就等于我们修好了一半。这是北边的几个房间，现在是都有电了。再来看看线的走向，从这一个餐厅灯又串到了这一个过道，过道上面还有一个并线盒。看这里面的线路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都正常，而且这个线不像是旧线，像是新穿的线。咱再捋一下线路，这是进户门口的总电表箱，这个是卫生间，然后穿到了餐厅，又到了厨房，到了北边小卧室，这现在都好了。然后从餐厅又穿到了过道，从过道到了客厅，再分到两边的房间。
现在是那边不亮，过道的这个线路没问题。听刚才的客户说，之前的电工以为是客厅灯的线的问题，也就是这2根红色的线，所以把线拽出来之后又重新穿了2根线。那也就是说这2根是新线，那我们就不要动了。我们现在把客厅灯也拆下来，也是同样的方法，把所有的线都分开。但是我们又看到那2根红色的线，先用万用表测量出哪根线路有问题，就这根线了。这边是通往卧室的，通往影视墙后面的卧室，那还得接着拆。这个拆开灯之后，发现也没有安全盒，那没办法，只能破坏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是？当时接下来的时候没接好。这个破皮了里边，不光这个地方不对，你往那走的线也不对，往那边走的线也不对。哎呀！就是这一个灯的问题，这个灯上面的火线不能往下走，只要是一碰火线就跳闸。这是最后一个卧室了，就是这上面的问题，有往这走的线，但是这边就是进后门了，这边也没有灯，这就是属于客厅了。那会往哪儿去呢？这个卧室的开关是从对面过来的线，看这里面还有线，你看又拽出来多少线。从这一个安灯的位置有2根黄色的线一直穿到了这个开关，在里面让我拽了出来。但是这根线有什么作用呢？看着也不像有用的。这根线是通往顶上的，所以我打算把这根线剪断。既然顶上的这一个火线不能用，一用就跳闸，那我们就让这根黄色的线作为火线。我们先把这根黄色的线和火线短接一下，我们看看和这个通不通。好了，这根现在成火线了，问题找到就好办了，该并的并，该缠的缠，不用的线全部都包好头塞进去。现在我们合闸充电来试一下，这个是过道的，还有餐厅厨房的，这边是过道还有客厅的。卫生间的浴霸现在亮着，干去了这个集成灯本来就是坏的，现在不亮。卧室里面的现在也正常，主卧室、浴霸、玄关包括主灯都正常，次卧室也正常，双控开关也都正常。现在还差最后一个地方，那就是阳台。阳台啊，没有了。行了是吧？行了。困扰了客户好几个月的故障终于解除了。客户一开始对我爱答不理，也是因为怕我这个故障弄不好，毕竟前面来了7、8个电工了。就像客户说的，如果说我今天修不好，客户打算把房子重新装修一遍，重新换线。不负众望，总算是弄好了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新装修的房子说是阳台没有电。有电。他说阳台上没有电。有电。哪个？你看到没有？他没有啊。哦，这个没电，开关没电啊。原来是开关里面的火线没电，我以为是插座没电呢。按道理来说，开关里面的火线没有电的这种故障还真少，确实没电。这是一个新线盒，难道是改过来的时候没有接电吗？应该是亮一下不亮。没电。难道是安装晾衣架的时候把线打断了？这个开关的线是从对面引过来的，也就是之前的开关在背面，然后从这个地方穿了2根线过来。难道是对面的开关没有接上线头吗？造成开关没电的原因也就这2种可能。先检查一下安装晾衣架的时候有没有打断线路。
这个可能性也不大，如果打断的话也会跳闸。亮阴架接线也没有问题，我们要测量一下这根主线，因为开关的火线是从这儿穿过去的。这根线没问题，有电。只有2种法，美女。要不你就把这个地方撬开，咱看线并没并。还有一种法，把上面那个线改它。把上面的线改成？就改成什么呀？改成不用开关控制，一直用遥控控制。对，就等于它长通电。喂，哥。不用破坏墙体。有那个医院插上我的洗电头吗？经过客户和装修公司商量，这个地方还得破坏，看看到底有没有并线。你看给你跑上。安个笔板就行。哎，这个对你修个安部门。明白吗？明白。你好意思，我给他安笔板。这不现在长点娘那么你的高，他不这样。并着了，不是？看这个线好像也没问题，都并着线的。但是测量这根火线的时候没有电，那这个可以100%确定了，肯定是把线打断了。这个是老式线盒，不可能没有电。是没电？没电。线断了。这个铁断了是吧？你这个线应该就在这个位置上，应该是。对，他那是弄空调的时候给炸断了。完了。那我一块打断了是。一块断了，2根线都断了。咱这讲上红上。最后实在没办法了，穿线也穿不过来，所以把亮阴架给它改了一下。亮阴架直接接的是零线和火线，控制线我们就不用了。和这根火线并在一起的，就是通往开关的这个火线，我们也把它拽出来。这个是安装中央空调的，在打孔的时候把线打断了。这根线是带电的，如果碰到铁管的话会跳闸，所以咱把这根线给它拽出来。这样改完之后，亮阴架可以正常使用，就是不用开关去控制。这样亮阴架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之前亮的好好的，重新装修了一下就不亮了。2根线都是200多伏，这显然2根线都是火线，肯定是零线中间有断点。上面的轻钢带有12伏的电压。这个是属于安全电压，我认为这个电压应该没什么影响。就这2个不亮，前面的这些橡皮灯都亮，那就是说从这个橡皮灯往后有断点的地方。那我们就拆掉这个橡皮灯看一下，这个就是零线，通往那边筒灯的。中间还有接头，很轻松。你看，这个明显就是像是剪断的，或者是里面有轻钢之类的东西压断的。单独看的话，也没有看到那根零线，里面钉子太多了，应该是打断的。只是刷了一下墙皮，其他的没有动，那为啥会不亮呢？我们来看一下这根零线，包着胶带，这一头有包的胶带，但是明显这边这一头是整齐划一的。如果是打断的，不可能这一头包着胶带吧？你看，一点铜线没漏，而且这一根线的长度也到不了前面的那个橡皮灯，想不透这是啥操作。线太短了，只能重新再给它接一根线，给它加长一下。故障点我们是找到了，但是是什么原因造成了这个故障点，我们不可而知。幸亏2个灯之间距离的不是很长，要不然还真不太好往里穿线。这样给它把零线重新连接好，包好绝缘胶带。
好了，就是零线的原因，零线虚接或者断路就会造成零线带电。好了，一个小故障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